来来来，妹子来，大妹子，哎，那个，哎，姑娘啥意见呢？没呀，哎，什么话呢？快点的，手表我都收了，我还能有啥意见呢？你看，孩子没啥意见啊。那行，既然孩子没啥意见，那咱们那个开瓶香槟庆祝一下吧。啊、哎呀。开啥香槟呢？现在呀，庆祝都喝这个加多宝、啊。对对对，来，都说了招财进宝啊，就喝金罐加多宝。来来来，咱们赶紧庆祝一下。呀，这庆祝上了，看来是成了。来来来，给我拿一块，我也同意。你有你啥事儿啊？你是干啥的呀？妈，不是，这大兄弟谁呀、啊？不熟，隔壁邻居。妈还生我气呢，老万呐，别生气了啊！对不起，你给我上去！你干啥呢，儿子？过来，还没看明白吗？啊，邻居送阿姨姑娘来的，还动手动脚的，这明显就是你的竞争对手啊！你说的有道理呀、啊，那儿子，此时此刻我应该唱首什么歌呢？只要咱不唱歌，就赢一半了。去唠会嗑，我来。我说这个某些人呐，是真没有眼力见的，两家唠得挺好的，非得出来搅和，多余不？哎，这孩子跟谁说话呢？跟谁说话心里没数吗？这位大叔，借一步说话。跟我说话呢？我告诉你啥情况，自己看见了吧，没你什么事了，回去吧。不是，我说你这小伙子看着干净利索的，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呢？啥意思？说话难听，别看你是我长辈啊。不是怎么的，你还想跟我比量比量是咋的？哎呀，不服老是不是？怕伤着你啊，简单的握个手感受一下。怎么的不行了啊？我这在工厂拧了一辈子螺丝了，钢筋我都能掰弯，我还治不了你。行了行了，哎呀，不是你干啥呢呀，老头子啊？老头子，妈，那给人捏坏了。爸，那个大兄弟，你不是走了吗？不是，你说谁呢？啥就是没了呀？啊？这我老头在这，你说啥呢？不是你跟我说的吗？你老头出车祸了。你干啥呀？你哪有你这么说话的？唠唠嗑给人唠死了，啥玩意儿吧你？哎呀，你们这挺热闹啊，这。哎，热闹啥呀？热闹啊，小飞呀、啊，你跟姨说呀，你给姨介绍这啥人呢？啊，这上来这爷俩先给我一半遗产，完了我还没等高兴完事呢吧，啪一下给你大爷说死了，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是哪来的人？不是姨，这也不是给你介绍的呀。嗯，这大伯是给你介绍的。你给我介绍的是他呀，告辞。不是你等会儿，我见你姑娘，姑娘，姑娘行，啊，不是，那这俩谁呀？他俩呀？不是，我是来相老伴的，你不也是来相老伴的吗？我相什么老伴？相老伴？我老伴改着呢，我相什么？这是我给我姑娘来相对象来了，你这是让你整的，你全整岔劈了，什么玩意儿？他是你老伴啊。我爱你，你却爱着他，我的为你的心都碎了。小美啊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哎、这位呀、啊、是大伯。嗨，哎，那个，哎，小帅，啊，你有对象吗？没有。啊，真巧，我也没有，要不然。我俩上边上单独聊一会儿啊。行，你等一会儿。怎么的？我还没说话就出局了。姑娘，我也没对象。啊，那个，不好意思，我问一下啊，你爱吃葱吗？我不爱吃啊。哎呀，那太遗憾了，我爱吃。我也爱吃。那个爸，你自己回家吧啊。哎呀。
你看这小伙多精神，姑娘啊，妈也看好他，妈跟你一起闹。哎，我怎么感觉后边这个好呢？一看手劲就大。小飞啊，宝，我要爱吃葱，是不是这事儿就成了？哎呀妈呀，你可拉倒吧，啥爱吃不爱吃，你自己啥人来的心里没数啊？得了，赶明我再给你介绍一个吧，走吧。哎呦我的天哪！这人生真是大起落落落落落呀！这，哎呀，妈！我这财产都分出去一半了，一波还没平息，一波又来侵袭，茫茫人海，狂风暴雨。哎呦天，这包还落下了，那啥大妹子，哎呀。